我一踩刹车，它就有一种发卡的声音。猜猜我要干啥？这分泵太重了，多铲2次。这可是新盘呀，也拿不下来。新盘我都不敢砸。再把这几个螺丝拆了，轴承就能拿出来。这个上面全是锈，大概是这个接触面磨得不平整导致的响声。这上面太脏了，信号都接受不准。不响了，搞定。